弟，你拿手上来，就比较轻松了咯。那天你拉到啦？拉到了。拉到1个礼拜啦。1个礼拜了，每天都痛。现在调了过后就比较轻松了。松了。然后你刚才讲你往前那个胸口痛，你试看。可以哦。不然。可以啊，原本我就很像很痛。原本好像压着那个胸很痛啊。给你现在深呼吸。比较好。至少可以呼吸到了，不然对。咳嗽吃东西都痛。咳嗽吃东西都痛啊？现在咳嗽你还有咳嗽啊？不是，有时候这样。干咳这样啊？这样 OK， 干咳没有事，久一直干咳是可能有痰啊，或者是喉咙卡着啊，卡着那个痰啊。再举手，就松很多咯。还有就是你驾车记得不要从前面转去后面拿东西啊。懂。这个真的很重要啊。